网红和歌手的差距有多大？在颁奖典礼上，网红和杨宗纬合唱《凉凉》，一开口就凉了。凉凉夜色为你思念成河，化作春泥呵护着我。浅浅岁月铺满爱人生，心疼杨宗纬三秒。有着原创才女之称的陈雪凝和夏汉语合唱《如虹》时，简直是大型车祸现场。恐惧吗？泪水、汗水和雨水交加，细胞中挣扎，挑战着谁的倔强。经典男女对唱的情歌有点甜，被网红唱成了这样。去思念，爱情有点甜，这心愿不会变。已经约定过一起过下个周末，你的小小情绪对我来说。隔着屏幕我都替汪苏泷感到绝望。网红和薛之谦合唱《丑八怪》，证明这自信是哪里来的。薛之谦表示带不动，带不动。